等一下，等一下，等一下，我现在有点紧张，我需要准备一下。你怎么那么多事儿？我去外面，很快，我就准备一下。人多的聚会，想聊天。 却不知聊什么，隔绝人外，却又分外寂寞。不如想象自己是棵树，想安静就待着，想说话就说“嗨，我是棵树”。听到这样的开场白，你是不是很想打我？这样怎么都不会冷场吧？怎么办？啊，怎么办？怎么办？万一他不相信我怎么办啊？ 这个时候瑶瑶在就好，她肯定能给我很多的勇气。方言，啊，你怕什么呀？这脑袋掉了碗大个疤，你十八年之后你又是一条好汉。可是瑶瑶，我是真的怕，我怕他觉得我是一个神经病，我怎么办？宝贝儿，你已经是了，还怕什么？ 瑶瑶，你说的对，你说的太对了，我已经是了，我还怕什么？我就把自己当成一棵树，见面打招呼的时候就说：“嗨，你好，我是一棵树。”听到这样的开场白，你是不是很想打我呀？云角。万一他真的想打我怎么办啊？不管了，不管了，不管了！哎呀。 你没事吧？好像你跟网上的女不太一样。 是关注我的那个一种声音。你好，林江。你好，我叫方言。小梦啊，你在这儿呢，快过来。哦，来了。怎么了吗，妈？ 我今天是特意来找你的，嗯，因为我，我，你怎么还是这么紧张啊？是不是私信聊天会放松一点？要不我们试一下用微博面对面交流怎么样？ 有一种病叫心因梦游症。心因梦游症，嗯，我就得了这种病，就是当你一进入一个害怕的情景中，然后你就会进入那个梦游的状态，然后你就会不停地走走走走走，然后你就你。 看一下我的病历，这是我的诊断证明。小梦啊，都回国这么久了，该回家住了。妈，你知道的，我和他没办法同住一个屋檐下。这么多年了，你也该放下了。别劝了，这是我跟他最好的相处方式。还有啊，郝云军，小梦啊，<唉>你听我说。怎么？嗯，没事了，那你们去忙吧。 行吧，走。去吧。反正就是这个意思，听懂了吗？啊、哦。所以，你得了一种很奇怪的梦游症，需要待在我身边才能治好。那你想怎么待在我身边呢？就是能待在你身边越长时间越好，因为我特别想要知道为什么我待在你身边才能治好病。 你是想二十四小时待在我身边，对吧？对对对，其实如果有这样的工作，就再好不过了。那你想怎么治疗啊？我，其实我想。你的意思是，答应了？你先回答我的问题，你想怎么治疗？ 想在我犯病的时候，你能把我抱在你的怀里、啊。本以为能做知己，没想到。什么？你要找我聊什么呀？什么？走，上去。我刚下来。大哥，我刚下来。你是聊天还是遛我？好，我知道了。 那你现在是想要签名还是拥抱、啊？不是这个意思。那等你需要的时候，你可以微博私信我。你看我的病。 见了，该签约了吧？哼。嗯。嗯嗯。嗯瑶瑶，嗯，消息可靠吗？我以郝英俊的性命担保，绝对可靠。再说。 我什么时候坑过你啊？我肯定信你啊，嗯、但是我这样接近十一，他会不会不开心啊？你管他开不开心干嘛？反正是工作关系，你干活他买单，顺便还能治病，有什么问题？对，我是来工作的。嗯，方岩，这是你最好的机会，直接把你送到十一身边，你可千万把握住了呀。 来来来，坐好了，调整好，调整好，哎，加油加油！那儿，嗯，<来>林阿姨您好，好久不见，你好，你坐下呀，啊、哦。 要喝点什么吗？那个就不用了吧，我们就直奔主题吧，好吧？啊，好。哎呀，想给我儿子当助理的人啊太多了，我这面试了一天啊，这眼睛都看花了。哎，对了，英俊，嗯，刚才那个是什么类大学毕业来着？嗯、您说的那是伯克利。哦，但是我觉得那孩子不行，有点太学术了。啊，我觉得一会儿还是要面试一下那个耶鲁大学的。其实什么学历不学历的。 我并不看重，我觉得啊，这社会经验，那才是最主要的。对，我从大一的时候就在学校外面打工了，很多的工作我都有做过。选这个助理啊，我还真的得要精挑细选的。这几年啊，他的工作压力比较大，怎么说呢？尤其是他的情绪啊，有的时候会喜怒无常的。前一阵子被查出来，说是有点躁郁。 但是这个要是变成躁郁症，可就麻烦了。对呀，所以呀，我要好好的选这个助理。平时呢，能给他做做饭，在他心情不好的时候啊，能够开导开导他，照顾他的日常生活。哦，阿姨，其实我对心理学也略有研究。哦、像他这个情况呀，他一定要保持一个健康的、规律的作息生活。哦、他绝对不可以熬夜、加班、酗酒。 他得早起早睡，定期锻炼，这样才可以。太好了，对吧？那您觉得我合适吗、嗯？太、嗯啊啊啊、这天儿实在是太凉了，嗯，不好意思啊。呃，那个，咱们还是先看一下合同吧，毕竟这个合同条款还是挺多的。嗯、哦，哦，对对对，你你看一下合同，多看一下。哦 签好了啊！签签好了！哎呀，哎方言啊，那我儿子就交给你了啊,啊！阿姨您放心，保证完成任务。哎、<laughs> 应该就是这个吧。 哎，你开门试试。哇，哇，这房子，大明星住的果然不一样、啊，豪宅啊！说的是哈、啊。哎，你说，咱们要是把十一的地址卖给他的粉丝，是不是能大赚一笔？ 嗯，不愧是我姐。说什么呢？什么大赚一笔呀、啊？现在是你们的朋友我，我处在水深火热的生活中，艰难求生存的时候。而且、啊、我好紧张啊，这是我第一次跟大明星同居。同居嗯，不对不对，准确的说呢，你是第一次跟男人同居。<我>方言同学，你可千万要控制好自己，千万不要对人家十一乱来哦。我怎么可能乱来呀？哎呀，你说正经的。 你说十一，他如果发现我就是他的助理，他会不会把我当脑残粉赶出去啊？怎么可能、啊？当然不会、啊。你是来工作的。再说了，有合同在手，堂堂正正，怕什么呀？哎，这么大的房子，这保姆和助理可不好当啊。你就不能说点好听的？这,这么大的房子，哎，好生活就要开始了。小燕，看着我的眼睛，从今天开始，你就要开始全新的生活。 什么梦游症啊，那些乱七八糟的都会滚出你的世界。加油！加油！小娥，以后就让我们一起努力吧。 每个故事里都会有一个上锁的门，那每个故事的女主都会很作妖的想打开这个门，哈哈，我一点都不好奇，我也不作妖，再见。啊，小妍妍的润发乳、洗发水。 脱毛膏，嗯，你知不知道有一种病叫新因梦游症？ 喂，崔医生，明天有时间吗？聊聊。 此此景呢，我不禁想要赋诗一首 <coughs>。面朝地板，背朝天，厨房、客厅、卫生间，求药之路多艰难啊,啊,啊！可是难不倒方言。 大明星的床质量就是不一样，质量真好。 今天怎么没关灯？啊？不过打扫的挺干净。的。 就以这样的方式，他不会又把我当做脑残粉了吧？他把我赶出去怎么办啊？谁？ 对不起，我是今天新来的助理，之后会二十四小时照顾您。很抱歉以这样的方式跟您见面。十一，你放心，我绝对不会告诉你的粉丝你的背后有一个台阶。怎么是你？妈，你为什么安排一个莫名其妙的人住进我家、啊？小严今天搬进去了吗？先回答我。小梦，你是不是害羞了呀？小严啊，可不是莫名其妙的人。 他是我给你找的小管家，过几天呀、啊，我要去冰岛了，然后呢，我就拜托他照顾你两个月。两个月啊？我不需要别人照顾，而且你也知道，我不喜欢跟别人住在一起。哦，你要是这么说的话，那我可把你小时候光屁股的照片发布到网上了，让大家都看一看，到底是谁把你照顾得这么大？妈，你要再说，我可真发了啊！哎，停停停！ 小梦，这孩子挂了。哎呀，我儿子这下子可有女朋友了。喂，瑶瑶，你知不知道我住进谁家了？我住进石梦家了。什么？不是十一家吗？ 怎么回事儿、啊？你知不知道我刚才有多尴尬啊？我去，这个好英俊！你别急，我马上去接你。好好好好好好好。等等，你你等我一下啊，我看一下之前的合同啊。你先别挂电话啊，我看一下。 合同期间，若乙方违约，则需要向甲方支付赔偿人民币一百万。郝英菊，你死期到了。喂，怎么了，瑶瑶？有什么问题吗？哦，没有。呃，方言，经过我的慎重考虑，我觉得吧，你好不容易都住进来了，你就别浪费机会啊！你不仅不能走，还要坚强的住下去。瑶瑶。 你不会是想把我卖了吧？哎呀，怎么可能？你把你想得太值钱了点儿。哎，我把自己、哦。对了，咱们合同不是签了两个月吗？这两个月很快的，你熬一熬，六十天就过去了。再说，人家两个是亲兄弟，嗯、你通过石梦接近十一，是不是也方便点、嗯、啊，是，那可是我没有什么可是。将错就错，总好过无计可施。就这么说定了，妍妍，你有什么事给我打电话啊。 爱你么么哒，瑶瑶，你先别摸摸哒呀，怎么办？哎呀，好英俊！但是你是答应过林阿姨的，你要帮他照顾这个躁郁症的患者，所以你要坚强，好吗？坚强啊！ 好英俊。